朱熹先生编定四书，是宋朝的理学大师、哲学家、教育家、政治家，同时也是一位杰出的诗人。诗人朱熹曾经写下非常多脍炙人口的诗篇，接下来就要为各位介绍这首8月17夜月。8月17，中秋节才过没多久，月色还是明亮。朱熹先生借着这首诗来怀念故乡的亲人。今天我们在孔庙吟咏月色，当然要向孔庙的古圣先贤致敬，所以我们安排的第一个正式的曲目就是朱熹先生的诗作。我们特别邀请到许哲耀老师。许哲耀老师长期在大安社大、宜兰社大、罗东社大教导吟诗。今天让我们来欢迎他为我们吟唱这首8月17夜月。8月17夜月，感诵朱熹作，好定了吟唱。忽忽秋有半，清辉万里东。遥知竹林夜，共赏碧云空。节目迎樽酒，凄凉满园风。寒冬空自绿，不使萧晚冬。忽忽秋有半，清辉万里东。遥知竹林夜，共赏碧云空。节目迎樽酒，凄凉满园风。寒冬空自绿，不使萧晚冬。来，多谢各位。